就在我的身边，看到没有？它真的是没有轮子。想不想体验一下？可以可以。我们来看一下。他一直从小就是一个很有想法的孩子，总是有奇怪的点子冒出来。往下冲销，现在启动。真的起来了，上面感觉怎么样？太神奇了，实在是太不可思议了，这个车居然可以悬浮起来。我相信大家和我一样，一定很想知道当中的秘密。但是现在磁悬球形车，简称悬浮车，它的设计运用了飞。从来没见过这样的汽车，就好像是。